青山顶峰，林洋配粉丝山头齐聚，拿着拿金牌的标语，一大群人为林洋配加油集气。仔细看，中间戴着渔夫帽，身穿红色上衣，比赞喊得最大声的就是王麒麟爸爸王伟健。一早特别去爬七星山顶峰为儿子祈福，路上也有不少粉丝响应。王麒麟爸爸也特别朗诵王安石的诗词《登飞来峰》，勉励儿子：“飞来峰上千层塔，闻说鸡鸣见智深，不畏浮云遮望眼，只缘身在最高层。”麒麟加油！后两句"不畏浮云遮望眼，只缘身在最高层"，隐含王麒麟爸爸对儿子期许。眼看儿子闯进金牌战，他也跨海向儿子喊话："好想听到国旗歌，只有拿到金牌，我们的国旗歌才能被放出来。"跨海应援集气，陈甸甸加油喊话，就盼林洋配延续佳绩，金牌战能够一举夺金。